你要我证明我是什么？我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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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不用了，等会拜拜。肢体在这个杂物间啊，我这边我婷婷在祷告室，然后就是祷告室靠左上方那个角落，然后你们开完店之后就一堆人围在那个墙里面，我还没看清是什么，你们就拉紧了，那应该就是三号尸体。我这边我在祷告室，好像没人在我附近。好。那这边基本上确保你是26，因为我们在看到三之前他在吃，那出来他死了，这边狠狠的踩下七跟九，我觉得应该是九，因为刚好刀完去找到四个人的，只能说你，只能说这是合理推断了。那四五是确定是中立的，等等直接打九吧。Always rebellious kids. Do you remember when?